这个音乐盒里面的音乐，我觉得你会喜欢的。我又不是小女生。我知道。既然知道，你还送我这个？因为看上去外表冷漠的你，其实内心是很善良、很温暖的。我希望音乐盒里的音乐能唤起你的温暖。你进入我所有空间。好了，就当我没送过你吧。每个缝隙都被你牢牢占据，心跳跳在你的频率。我先替你保管吧，等到哪一天你想把它送出去的时候，随时来找我。不需要你有任何的回忆，如果我真跟邵东江结了婚，幽静还会接受我吗？东江，明天下午我们见一面。